здоровья. Спасибо большое. 普京为英雄遗孤颁发金星勋章，合影时突然咳嗽2声，捧着天鹅绒勋章盒的小男孩立刻轻声问候：“请保重身体。”5个字瞬间戳中全场。普京当即鞠躬回应，非常感谢，尽显大国领袖风范。这个小男孩的父亲在战场牺牲，被追授俄罗斯英雄称号。他既有着超越年龄的情商与勇气，又藏着幼年丧父的隐痛。这突如其来的温情互动，让庄重的授勋仪式更显动容。网友纷纷直呼破防，